你若是等过一个人，就知道，等的时间长了，就不再把再见当回事了。你用素素这个名字，经历了一番烦人。 须臾几十年的恩怨，不过是一世情劫。你说你情愿永不记起？我是谁？我都见过谁？我已经完全记不清。你觉得他会原谅我吗？三百年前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 你娶我，是不是只为了偿还他？少生想知道些什么？让素锦给你讲讲这天宫里的故事。你和他真的两不相欠了吗？当初你为了救你师父，化为凡人历劫，在群起山们相遇。不管你我愿不愿意，你必须面对。啊、你们这一生根本就不值得留恋。 牵挂之人了、啊，了无牵挂者忘生；心有所爱者，忘死。啊、你若是等过一个人，你就该知道，等的时间再久。 也会相信有再见的那一天。